后人称李白为诗仙，所有仰望他的人都知道，他就是千古唯一的那个谪仙人。海客谈瀛洲，烟涛微茫信难求，熊咆龙吟隐岩泉，立身灵犀惊层巅，虎骨色兮鸾回彻，仙之人兮烈如麻，泥为衣兮风为马，云之君兮纷纷而来下。忽魂悸魄动，恍惊起，而长街为教时之枕席，是向来之烟霞。世间行乐亦如此，古来万事东流水。别君去兮何时还，且奉白鹿青崖间，须行即骑访名山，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颜。诗词学习推荐《长相思》App， 海量诗词分类收录，配有详尽释义和创作背景，支持自建学习计划，搭配多种复习方式，还有精美赏析动画还原诗词意境，带你进入一个全新的诗词世界。